为了进入范海间，凭着灵石脱体，救我红一帮好奇，内心不敢勇气过往。看来应该是咱你开口的事情，我就不多问了。混淆。小大哥啊，你准备的声音真响呢！臭小子，这算是称赞吗？不是吗？母亲，母亲，你的小妹，天良分手。风妖孽，你这只新闻糟糕，为阮死血东西抢一来。别伤害混淆大哥！臭小鬼，快离开！我来保护你。保护什么？你当小事吗？慢一点，好。啊！好厉害！哼！啊！你又不准做这种危险的事情。混淆大哥，你是一只大白龙。嗯？我以后一定会变强，保护你。臭小鬼，卖滚生球喽！红姐姐，你弹琴真好听呢。其实，这首《素芬稿》是混淆所教。真实的吗？混淆大哥的弹琴？混淆，亲，母亲。你的小妹，混淆大哥，不海神一合，你该死！混淆清醒啊！天数新闻，闪开！一息生，天行日月，叫文将。我有失控了，看来当年地母剑之上，你无法压制，这也代表我与神门缘分已尽，请众目放心吧。哦，混淆，多谢你救命之恩，令我好好照顾混红天。救我红，请贤尊让我进去陪伴混淆。你，朱竹英的命乃是混淆所救，
我不愿意一人在泪中无人陪伴，孤独终老。父宝，若他失控之时，必须夺走苏凤家。我明白，叫我方靠下玄尊相传。未来，我会将车官团聚奉天，封印在幻海之间。但看恁与奉天是否有缘咯？奉天。父亲，云霄大哥，因为啊。亲，我为何会在此哭泣？应该是思念母亲，太过孤单。是这样吗？让为父陪你好吗？嗯。你是查甫囡仔，要懂得未记的悲伤，收起眼泪，才能让自己更加坚强。未来，为父必须对你更加残酷严苛。我明白，我忍耐，乖乖等待母亲回来。奉天，请原谅为父，但这段意外过往不必留在你这脑海。你至少转世，成为未来仙门之主。天家。多谢你一路陪伴奉子，我已分晓在幻海之间，奉灵安心。分晓，但愿这次你不再被过往的悲伤折磨。